电脑黑屏怎么处理？相信大家经常会遇到一个问题，那就是电脑黑屏，这是电脑最常见的一个故障。那么电脑黑屏怎么处理呢？首先，如果是显示屏接触不良导致电脑黑屏，可以将显示屏的插头先拆下来清理一下，然后再重新连接。如果还是不行，就可能是内存条出现了故障，可以将内存条拔出来，清理好后再接回去。如果也不是内存条的问题的话，可以看看是不是其他硬件的问题，比如显卡。最后，如果硬件检查均正常，就很可能是软件出问题了，比如软件驱动的启动不当，也会导致电脑黑屏。这时可以在 BIOS 中取消软盘启动项。